凡人，你要听讲吗？你到底在讲啥无啊？你拄则讲伊毋是自杀是他杀，啊、你即马是要摆脱嫌疑，还是要自首啊？凡人，你没事跑到停车场干嘛？一楼的监视器都掉了，啊、出入的车辆只有你一台，你即马是唯一嫌疑人，啊你要讲我清楚的无啊？好了。 他是什么意思啊？他约我在天台见面，我到了现场，根本没看过他。天台见面，天台都无监视器啦，阿、啊、里你妈见过正骨？当杰来这几天